对生活是多么热爱，勤劳勇敢的中国人，意气风发走进新时代。啊，我们意气风发走进那新时代，我们唱着东方红，当家作主站起来，我们讲着春天的故事，改革开放富起来，继往开来的领路人，带领我们走进那新时代，高举旗帜开创未来。
界，如果命运自己主宰，让我告诉未来，中国进行着接力赛，承前启后的领路人，带领我们走进新时代。唱着东方